主料，金香膏粉100克，南瓜泥90克，干酵母3克，白砂糖10克。辅料，金香膏粉100克，白砂糖20克，盐2克，牛奶20毫升，黄油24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南瓜用微波炉蒸熟，撕去外皮，用叉子把南瓜压成泥，把南瓜泥加入一半面粉中，再加入一半面粉，倒入融化了的酵母，用筷子把面团拌至无干粉，放入面包机中揉20分钟，取出用保鲜袋包好，室温28度发酵3个小时。发酵好的肉粽撕成小块，拌一拌入面包机中，放入除黄油外的煮面团所有材料，再放入剩余的中种，揉10分钟，加入黄油揉至扩展，取出面包滚圆，用保鲜膜盖好，防止表面干燥，松弛半小时，分割滚圆，发酵至两倍大小即可入烤箱烤180度12到15分钟。重重包做法，面团打开，一面放上馅料，另一加割成条状，有头至尾卷起成桶状，入烤箱180度烤12到15分钟即可。烹饪技巧，南瓜适合人群，一般人群均可食用，一尤其是以肥胖者、糖尿病患者和中老年人食用。二，南瓜性温，胃热炽盛者、气滞中满者，湿热气滞者少吃，同时患有脚气、黄疸、气滞湿足病者忌食，特别注意此配方中的牛奶分量是符南瓜中的含水量，而应相对进行加减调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